双方家长，各位亲人朋友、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大家先甲双方的家长恭喜。不过想起来，我今仔日角色嘛，小可尴尬，小可混淆因为我同时阵也是慧文的表哥所以伫这个所在，今仔日有这个机会，甲大家做一伙。 今仔日是因两人的订婚的礼拜，也是咱大家伫这个所在斗欢喜，伫这个所在三自节。我想要先了解看卖影咧，今仔日咱伫中明教会遮尔水的礼拜堂内底咧做订婚礼拜、订婚式我想要了解一下，讲在座的亲人朋友你第一遍坐伫教会内底，介绍我挥挥手，我了解一下坐伫第一遍坐伫教会，哇，欢迎！哇，我感觉若有第一遍来到教会，我拢感觉很荣幸很荣幸，因为感觉着讲会当借着无共款的机会看见有人会当踏入这上帝的殿、上帝的厝，这是非常有意义的。咱知影基督教的婚礼也是教堂的婚礼，是互真侪人真欣赏。 当然，毋若是因为周杰伦结婚会当伫这教会内底，互人真欣赏，乃是因为这个基督教的婚礼，伊真简单、真隆重，也真有意义。今仔日是订婚，但是我小可甲大家分享这个咱伫教会婚礼内底真水的意义。咱知影伫教会结婚的时阵会行啥物款的地毯？红地毯、红地毯红地毯其实伊是有典故的，伊的典故是啥？就是圣经内底上帝甲人立约，上帝跟人立约，上帝甲人立约。伫古早伫圣经内底立约的方式是啥物？就是掠一只精星，牛也是羊，然后呢，迄只精星甲破做两半，对头啊甲破做两半，然后牛也是羊，因就倒落去，就倒伫两边对无？倒伫两边中是啥？中是啥？流血对无？流血，然后这就是立约，我甲你立一个新生的约。意思讲，阮两人咧照这个约定来行，若无照约定，安怎？破做两边，血流满地。圣经内底记载，当上帝甲人立约的时阵，佫发生一项代志，就是当这看见这个中有精星的血的时阵，圣经记载讲，上帝。 对迄中间行过去，就是有一个火对中间咧扫过去安尼哇，恐怖恐怖！所以讲，咱看见婚姻这个行红地毯有神圣无？有神圣，表示讲咱立约男女之间立约，佫有啥物人伫咱中间立约？上帝伫咱中间立约，有意义无？有吼。然后咱看讲有一个。 教堂的婚礼，佫有一个仪式，就是啥？接纱。接纱是啥？接纱其实代表的就是讲这个新娘将伊的纯洁献互对方，将伊的纯洁献互对方。这个接纱意思就是无人看过。 无人看过，独一无二的，我把我的纯洁献给你。所以咱看见婚礼中间是神圣，佫有意义的，期待咱会当体会这款婚礼的要紧。我相信这每一个女孩子都很憧憬这么一个神圣又有意义的婚礼。咱今仔日做伙来思考两段上帝的话伫订婚的进程，互咱会当了解。 基督教对婚姻的态度是啥？也真做互咱会勉励。第一，咱看见创世纪第2章内底讲到一段的经文，圣经讲上帝讲啥？上帝讲有一个查甫人，家己徛起，独居不好，我要为他造一个配偶来帮助他。 所以这段的经文，甲咱讲到一项真要紧的提醒，就是每一个查甫人基本上拢需要有人陪伴，你无太太陪伴，你会用啥物件陪伴？有人用改车来陪伴伊，对无？
我用改车来陪伴伊，有人甲兄弟出去啉烧酒来陪伴伊。这个表达啥？表达心内的孤单，心内的孤单。一个人徛起无好，你敢知影？迄个时阵，阿东这个男人，这个全世界第一个上帝所创造的查甫人阿东，伊是有工作的人呢。伊是有工作的人，而且伊的工作做了有好无？非常好。伊若讲即只动物，上帝予伊的任务是啥？将为着所有的动物号名，即只叫做狗，即只叫做牛，就安尼来号名，所以伊工作真成功。但是一个工作成功，一个工作无用的查甫人，伊的心就会当完全得到满足吗？无法度对无？无法度得到满足。所以看见上帝看见即个查甫人心内的需要。所以今仔日咱徛伫即个所在，观众你要知道，上帝看到你的需要。对不对？上帝看到你的，虽然乾坤中，哇，真的是帅，真的是帅到爆。但是我们心里有需要，但是咱心内有迄个需要，这个需要是要安怎来补足？圣经后边的经文就讲到，上帝用查甫人的血皮骨肋骨创造了女人。有一个牧师安尼解说这段的经文，讲上帝很奇妙，为什么毋是用头壳骨，毋是用头壳骨来创造一个查某人？因为其他夫妻的关系内底，查某人毋是用一个高高在上的角度，甲查甫人来相处，毋是压制。也为什么无用骹啦？为什么无用骹的骨头？因为毋是要互查甫人踏落地，是用血皮骨。血皮骨的特色是啥物？保护对无？血皮骨咧创啥？保护咱的五脏六腑，特别保护查甫人的心，特别保护查甫人的心。上挖阮心中的骨头，伫迄个所在用保护查甫人的心来帮助伊。所以在座不管是会员，还是在座咱的伫婚姻内底的姊妹，咱来知影，你有一个别人无法度取代的代志，就是保护你的查甫人的心，保护你的查甫。你敢会当请别人斗相共？我歹势，猫咪人吼，猫咪好朋友啊！我最近状况无啥好，请你帮我保护我老公的心，可以吗？哎，你一保护，后面会发生什么事？你也当凶手，无可取代的角色。你毋通想讲顾一个查甫人的心，敢若无啥要紧的。你要知影，查甫人看起来是真厉害，但是伊就是迄个心肠软，心肠脆弱，你敢知影？逐项拢真厚，逐项处理代志拢下好。但是，就是迄个心真需要迄个特别的帮助，特别的帮助。所以，这个查甫人，上帝带这个用伊的血皮骨所创造的查甫人到伊的面前。阿东这个男人就说：“这是我骨中的骨，肉中的肉，这是我骨内面的骨，这是我肉内面的肉。”这个讲啥呢？这个讲咱是连结做一伙，我们没有办法分开。我跟你的关系是骨中的骨，肉中的肉。赶快，等咱进入婚姻了后，这是没有办法分开的。你硬要分开，你一定两败俱伤。你一定是两败俱伤。你若硬要将骨中的骨对骨头内底挽出来，你若硬要将肉中的肉对肉的中间挽出来，这个叫做血肉模糊。这个叫做血肉模糊。当这个查甫人看见这个查甫人啊，亲像观众看见着慧文的时阵，这亚当看到夏娃，他说可以称呼她为女人。查甫人的英文叫做 woman， 对不对 ？woman。有人来形容讲，当阿东看见夏娃看见这个女人的时候，伊平常时拢看到动物对无？伊平常时拢看到动物。伊看到各种的动物，但是伊有一种动物毋捌看过。喂，甲我小可成，但是比我较水，娇美丽，这是啥物物件？所以伊迄个时阵就发出一个声叫我们，人。所以讲，这人来讲，这是有史以来
查甫人对查某人第一句的学乐，请问查甫人对查某人的学乐有要紧无？有要紧的嘛，有要紧嘛。哦，女生都点头了哈，男生都唔知发生啥物代志哦。你敢知影？俄罗太太充满着上帝的气啦，你知影无？当俄罗太太的时阵吼，俄罗太太的时阵，哇，会有足侪奇妙的代志发生。相反，当一个太太愿意保护查甫人的心的时阵，当一个查甫人感觉到我的太太在保护我的心。我太太不是伤害我的心，而是保护我的心。你不要以为太太都会保护老公的心呢，真的吗？不一定。阮兜迄箍吼，后壁唔通讲啊，今日订婚莫讲上歹听的话。哦，有时咱拢感觉讲哦，给他最严厉的指正，就是为他好。但是唔知影讲哦，上啊足凄惨的，毋着爱请别人来甲咱安慰，安尼敢会使吼？所以咱看见保护查甫人的心。这个查甫人会愿意为着伊的太太牺牲一切，学了查某人的耳仔，将学了的话放伫伊的耳仔，这个查甫人会愿意为你设想一切，愿意成做你的帮助。这句话记得。虽然咱以后婚前辅导还会再重复一下嘛，还会再重复一下。第二项，咱来看见这段的经文，讲到讲。第24节安尼讲，所以人爱离开父母，甲太太结连，两人成做一体。第一项，咱来看讲，圣经咧讲离开父母，人爱离开父母，甲伊的太太结连。所以这个互咱看见讲，当咱进入婚姻了后，咱有一寡想法、一寡观念，甲一寡优先次序爱做条件对无？爱做条件，你要知影结婚了后，若逐项代志拢要走倒来找地主，这叫啥？这叫妈宝对无？这叫爸宝，这叫靠爸族，这叫妈宝。哦，咱绝对无期待咱的囡仔是查某囝是这款的情形。但在座咱做爸母，咱嘛爱意识到嘛，咱嘛爱意识到咱的责任，咱的养饲囡仔的责任已经到一个阶段对无？已经到一个阶段，囡仔应该爱独立啊，囡仔应该爱独立啊，因为。咱若无互咱的囡仔独立，伊的太太无法度尊敬伊，他的太太或他的配偶，他的老公没有办法尊敬他。因为咱知影结婚其实是应该是爱两个独立的人，两个有能力照顾对方的人来结婚。但是咱若无将这个能力，将咱囡仔的这个能力甲培养起来，会互伊的配偶感觉到非常的失望。非常的失望，为什么？到这个时阵，你阁无法度独立，你阁无法度有家己的气力来照顾我咧？所以，咱做爸母，咱嘛有迄个分寸，咱嘛爱有一个拿捏。咱安怎关心，但是永远互因有一个独立的情形来进步。离开爸母，甲太太结连，所以婚姻内底，咱讲一个真关键的部分，就是爱甲你的配偶跟你的配偶连结在一起。在婚姻的里面，到底是夫妻的关系较要紧，还是甲爸母的关系较要紧？我看这个观念吼，这个观念伫咱的台湾人以及西方的文化有真大的差别对无？西方的文化真大差，西方的文化是啥？西方的文化是啥？我结婚就是阮两个人的代志，甲恁时代拢无关系啊！阮家己有家己的生活，但是咱台湾人呢，有时阵咱甚至佫听过一款观念，讲太太可以再换，妈妈只有一个。哦，所以这个是你觉得，当你老公讲这句话，你的太太会有什么感觉？你的太太会有什么感觉？她的感觉就是我要自求多福，对不对？我要自求多福，因为你不会保护我，你不会为我挺身而出。感谢上帝，伫圣经的内底，互咱看见这个问题应该的优先次序是怎样。咱得爱先清楚什么？清楚第
伫婚姻的内底，应该是夫妻的优先次序，因两人爱有一个健康的独立、健康的连接以后，他们有同一个心智，有同款的心智、同款的友好的心，然后因连接做一伙，做伙来友好父母啊，做伙来养饲因的囝儿。你想这个气力有同款无？这个气力有同款，绝对是无同款的。假设啊，假设太太想要关心娘家，但是老公的想法不太一致。你觉得太太有办法好好的关心她的娘家吗？很难，对不对？老公想要友好家己的爸爸妈妈，但是太太都感觉客的哦。因两人感觉袂拄好，安尼是要安怎来友好？所以爱先两个人先瞧好势，恁两个人爱先瞧好势，然后恁瞧好势了后，恁友好父母的气力，绝对是非常非常的大。迄个时阵，双方的父母就笑嗨嗨啊，笑嗨嗨。所以祝福恁有一个笑话吼，有一个笑话安尼讲，妈妈问她的孩子。结婚啊，对不？结婚啊，结婚有时候你知道，有时候婆媳的关系很奥秘，对不对？结婚了以后，妈妈就问孩子：“我若甲恁太太两个人拢摔到水底？”你要知影这款问题啦，听到这款问题，通常囡仔的第一个反应是：“饶了我吧，不要再问我这种问题啊！”所以说。两个人摔到水底，你要先救谁？你看，有智慧的妈妈其实应该有一块有智慧的回答，就是讲，你好好的去救你太太，为什么？因为我应该是你爸该救我，不是你该救我。你好专心的去救你太太，所以咱爱鼓励观众专心的救你太太，然后两个人再一起去救爸妈了，两人成为一体啊！你知道次序这个次序若是正确，两个人才有法度共心，两个人才有法度共心，两个人做伙共心，就会当更较有力来友好父母。两人成，圣经安尼讲两人爱正做一体。既然两个人进入婚姻了后，就成做一体，就对我是啥物款的人，我的特质是啥，我介意啥，还是你介意啥？对你我进入我们，进入咱。所以既然是一体，咱就爱袂使干那沉迷伫家己的世界内底，袂使沉迷伫家己的娱乐。袂使沉迷伫家己的开销，我要安怎开我就安怎做，咱就爱进入伫做伙讨论的情形。要做决定，嘛爱做伙决定，因为恁两个是一体，不再是个别的个体。你们会一起去思考家庭的关系，嘛是阮兜甲恁兜，是咱兜，咱要安怎来关心咱的父母？就是你去关心你的父母，我来关心我的父母，毋是安尼，咱是进入伫咱的世界。好好拍开家己的世界，倾听彼此的需要跟期待，达成共识，一起向前进。然后圣经去讲了讲，马可福音第2段的经文，马可福音内底讲到同款的内容，但是最后伊讲到上帝所配合的，人袂使分开。咱做伙讲这句话好无来？上帝所配合的。人袂使分开。基督徒相信，当咱借着祈祷，当咱借着认真的交往，当咱心内有平安了后，咱做这个决定，其实是上帝指导咱做这个决定。当咱进入这个婚姻，这就是上帝要所赏赐予咱，要甲咱配合做一伙的婚姻。既然是安尼，咱就伫上帝面前求悔咱要一生守这个上帝的约。所以这是上帝所配合的，婚姻是上帝所配合的。所以咱会当看见讲婚姻的起头，婚姻的源头是对上帝来。若是婚姻拄着困难的时阵，找啥物人？
上帝，最上帝。信用共同的信仰是婚姻最佳的售后服务。你像我当你买一项物件啦，我是讲，哪会故障啊？伫保护期内底，你会做啥物动作？啊，退货。妈呢啦，修理就会使啊。修理，记得啊，婚姻没有7天鉴赏期啊。看来讲，无啥好势退货公司，但是伫保护期内底，你一定会送去互公司处理对无？送去互公司处理。啊，婚姻是上帝所设立的，你若拄着问题，你应该安怎处理？爱去你找你的总公司对无？爱等你找你的总公司。你若欠零件，我哪会害这项？你会记去甲总公司讨。我问讲保护期要多久？保护期有多久？放心，保护期直到我们回天家的那一刻，直到咱100岁年后转去上帝遐的迄个时阵，完全甲咱支持。上帝完全支持，将一切咱所需要的供应互咱。咱无疼生已经失去啊，上帝互咱；咱已经无人无耐性啊，上帝帮助咱有耐性。咱已经讲你的问题，我已经无法度接受啊，上帝互咱看见，原来是咱家己的问题，原来是咱家己的问题。最后讲到人袂使分开，上帝将咱配合做一伙，但是人有可能，咱有真大的问题，会想要咱分开。有时阵是咱家己想要分开，有时阵是身躯边的人错误的关心，煞影响着你。啥物人互婚姻来分开？第一，有可能是以后你们生出来的小孩，对不对？以后你们生出来的小孩说啊，只照顾孩子都忘记太太，忘记老公。无。婚姻的优先次序是啥？配偶是占第一位，配偶是占第一位。你做伙，你先把夫妻关系顾好，然后恁就有更较大的气力来照顾恁的囡仔。嘛袂使因为父母来分开，也袂使因为身躯边的朋友来分开，规工拍走，厝内的工课拢无咧顾，袂使。这咱看见上帝所配合的人，袂使分开任何人，唔让咱。嘛袂因为朋友，袂因为头家来分开，当然也不会因为什么干哥哥啊、干妹妹来分开，拢袂。咱爱保，所以讲咱身躯边的人，在座咱的亲友，咱要安怎支持伊？咱爱好好关心，好好为伊祈祷，然后嘛爱互伊有成长的空间，互伊有成长的空间，甲伊加油，甲伊支持，嘛互伊一寡空间，互伊去好好的磨合。好好的磨合，咱毋免一边讲听了我讲，哪会使呢？咱就出手啊！你知咱若出手，因拢袂成长，因拢袂成长。咱鼓励伊，最后咱讲到无阁是2个人，已经2人成做一体。伫咱的基督教的信仰内底，咱会当讲有一个人会当讲有3个家庭。第一个家庭就是咱原地我们的老家，我们的成长背景，我们成长背景不一样。咱光宗甲慧文因来找我讨论一寡婚姻的代志的时阵，咱有小可讨论到，有稍微聊到成长背景的不一样，影响对一个人的影响非常深。咱安怎甲咱的丈夫、咱的太太互动，常常拢 copy 顶一代的模式啊，拢 copy 顶一代的模式，但是人是有弹性的，人是会当学习的。所以咱爱伫这过去的成长内底，将迄优点甲去收起来，将无够野的咱慢渐渐补足。老家，第二，上帝的家，神家就是教会，就是教会。所以教会是会当成做一个支持婚姻的成长，一个非常健康的所在。所以在座的朋友，在座的亲人，无论伫这所在祝福咱、鼓励咱，你若有机会踏入教会，真正是非常好的代志。对你的婚姻有真大的帮助，对你的家庭的营造有非常非常大的帮助。到底婚姻是你听我，还是我听你的？无，咱拢有一个共同的想法，就是咱来听上帝的，咱来听上帝的，这是偌年啊有祝福的一项代志。婚姻内底会当达成有一个共同的目标，这是上大的祝福。最后第3个家就是天家，天家有一天当咱行了人生的路途的时阵，恁
若是伫地面上是一家人，临到天顶犹原是一家人，永远不分开，永远不分开。我们有3个家：老家、神家、天家，这是基督徒极大的恩典。用这段的信息祝福两位，也祝福咱在座的人，互咱拢会当体会到上帝伫婚姻中间所要祝福互咱最的恩典。咱做伙来祈祷。我要感谢你的听，今仔日伫你所行到这个喜乐、这个祝福的日子，阮亲人朋友三组织要见证光宗甲慧慧，因伫正人，搁较要紧是伫你的面前，要立这个订婚的约，因决心要伫办彼此。准备家己的心，调整家己的心境，家己的角色，伫办要进入，正做丈夫，正做太太。主上帝原知，婚姻毋是一项简单的代志，甚至伫现今的时代，愿意踏入伫婚姻是非常有勇气的代志。但是阮知影，因纯真，因清楚的了解。婚姻毋若是两个人伫迄个所在相听尔，搁较要紧是有上帝伫迄中间要做工，上帝伫迄中间要扶持咧帮助。主上帝，阮求你就赐福伫因，互因伫今仔日的订婚的内面，因会当得到信心，得到鼓励，也清楚安怎来转换迄款的心理准备。也互阮每一位在座的亲人朋友，互阮也明白上帝的心意，知影好好来帮助因，鼓励因，为伊祈祷，互因会当建设幸福、美满、充满上帝祝福的一个新的家庭。愿咱的感谢祈祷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